农历七月就是佛教的吉祥月，也在30年前的今天，花莲慈济医院落成启用。今天志工早会证言上人表示，医疗置业脚踏实地，为花莲守护生命。在吉祥月7月半，上人也阐述结下安居的意义。七月是佛教的吉祥感恩月，每年农历4月15日到7月15日是结下安居，这3个月时间，僧人斋戒受供养，目的是静下心来闻法，体悟人人本具佛性，人人皆可成佛。人生需要法来规范我们的人生的方向。佛陀一大世因缘来人间，是为了要指引着我们人人都有与佛同等智慧，与佛同等呢真如本性。同时，30年前的今天，8月17日，也是花莲慈济医院的启用落成日。证言上人不忍花东乡亲就医的辛苦，发愿盖医院。慈济医院的今天是历史真正的医疗事业的初步，就是今天开始呢，跨出来这种。脚踏实地呢，就在为花莲守护生命、守护爱。尽管建院过程辛苦，但是有了众人集结的爱，花莲慈院用心守护花东乡亲的健康。大爱新闻江嘉瑜、翁国家，花莲报道。